得台湾好山好水的地方都去过了，不管去哪里都好无聊吗？那就一起来看看走走81推荐给你的好去处吧。今天走走81带您来到的是云林的林内，各个芋头美食等着我们来品尝。几个都市小孩体验农村生活，直接弯掉。为了芋头美食的战争一触即发。One rules: my class no eating. So she's tall. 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嘴巴有东西？老师，等一下。同学。 1月5号晚上9点 YouTube 首播，走走81，食衣住行对 Waki。